晦气啊，寻什么宝啊，就弄得自己一身遭罪。衣服都湿透了，好冷。谁？难道是错觉？上山老爷，小民借宝地暂避一时，世事无奈，多有打扰，勿怪勿怪啊。我戚家向来与人为善，未做过伤天害理之事，可至今未得子嗣，求山神保佑我早日得子，以吉祥祸。婴儿的哭声。真的是个婴儿，可是这山神庙怎么会有婴儿呢？难道山神你仙灵了？我不是山神，只是一只鬼，普通人根本就看不见我，但是这个小家伙居然……谢谢，谢谢山神老爷，我老齐家终于添丁了。我眼的颜色变了，难道是……好香啊！吃老鬼，你藏了什么东西这么香？